正在波士顿举行的全球医疗产业高峰会展 MedTech 已经迈入了第2天了，而这回是由科技部领军的新创团队们，也是用高技术含量的新创点子，吸引了全球投资人跟生技大厂的目光。像是包括我们可以看到有血压跟脉搏，现在竟然可以隔空测量，就像是在变魔术一样。另外还有不少的创新医材是以 AI 人工智慧来导入，更可以说是台湾的医学跟 ICT 产业的集大成。而现在马上跟着特派记者朱思翰、严连凯前进波士顿来一探究竟。台湾的生医新创前进波士顿，像是我们以前想要测量血压或者是脉搏的时候，必须要透过接触式的仪器，但现在台湾团队很有巧思。现在只要透过我前面这个附有镜头的仪器，侦测到我的脸部之后，马上可以得到相关数据。再也不需要麻烦的穿脱环绕在手臂的设备，关键就在心跳时脸部微血管血红素的变化量，从中快速取得生理资讯，达到非接触式的隔空测量。和贴身的智慧手表相比，精确度还能更上层楼。来自交大电机的团队跟着科技部来到波士顿，准备大显身手。本身这样的技术是以 AI 的学习方式，所以未来也会希望在准确度的部分，透过更多的样本或临床上面的一个收集资讯。台湾的市场之外，其实在欧洲、美洲，我们都有希望有不同的机会。虽然在血压的测量上还得克服灯光、色温等干扰因素，但预计年底就会有更加成熟的版本推出。目前也已经有台湾的银行采用，以监测异常的生理资讯来防范可疑人士。未来还能用在居家照护等。而像这一种 AI 相关的健康医疗检测技术，还有自动肺音监测系统。虽然很多的临床的指引都告诉我们需要连续呼吸声音的监测，可是这样的器材直到我们这样的开发才足以问世。这样，昨天我们甚至有跟 FDA 的官员开始讨论，像这样的器材符合临床指引的这个 guideline 的一个这样的监视技术，要怎么纳入现在的这种医疗行为，还有健保给付的一个过程。几个小贴片所收集到的连续肺音监测，经过 AI 分析，马上能提供医生诊断资讯，甚至做到事前的预防。而透过行动化的载具，不需联网就能单独运作，吸引不少专业人士，如美军先进医疗局等都来拜访，安排后续合作。而除了健康医疗检测，台湾在创新医材上也受到世界瞩目。不要小看我手上这一小颗，它可是货真价实的台湾之光哦！因为它是目前全球唯一一个可以让医生植入病患的喉头之后，来术中术后调节，以治疗声带闭锁不全症状这样的一个装置。不过到底要如何来应用呢？医生在手术之后啊，可以把生理食盐水注入这个装置里头，可以看到前面这个凸起，其实呢就是要把我们的声带推回到原本正常的位置。因此呢，不论是中风或者是手术导致他的声带没有办法合起来的病患，都可以正常发声。由机械工程博士与专业耳鼻喉科医学博士所组成的新创团队，耗时5年所研发出的装置，其实在医学界已小有知名度，但要上市其实还有不少关卡。这一趟来到波士顿，就是希望可以找到更多如经销商或法规相关的策略合作伙伴。结合医学，然后当然台湾在软体的产业也是非常好的人才。很多的病患呢，他们目前并没有办法跟人家正常的沟通，那透过我们 AI 的演算法之后呢，他们就可以很像我们一般人正常人一样呢，就透过他们的语音就直接跟别人做一个沟通。除了技术上精进，也有团队是策略性打造3D 猎鹰医材的一条龙规划，以自身研发并已获得美国 FDA 认证可以上市的医疗级生物可降解猎鹰线材，制作客制化的植入物或者是医疗零件等等，在台湾接单生产，马上空运到世界各地，抢攻全球，预估在2025年将达到73.6亿美元的相关商机。其实，在今天一整天已经排了将近8个可以媒合的厂商去多交流。这一整个生态链如果能够串起来的情况下，我们希望以台湾为研发中心，这让美国这边的市场知道说，台湾研发能量已经 ready 好了。但是现在就是希望当地的 connection 经由政府的帮助，我们可以做好好的拓展。台湾的生技新创团队结合了 ICT 供应链以及医生临床上的优势，在技术层面可以说是有相当的竞争力。但想要走出台湾，就得呢靠更多的国际上连接。因此这一次来到波士顿呢，也是希望可以认识更多的厂商，并且以波士顿为跳板布局全球。这个也是科技部希望可以协助到台湾新创团队的部分，让台湾的新创能量持续在国际舞台上发光发热。以上的记者朱三连凯在美国波士顿的采访报道。